这边还看到了一个倒三轮，哦不对，正三轮，正三轮，这也是哈雷吧？这个轮胎好扁哦，这个扁平比简直都夸张哦，我都看不出来是哈巴，是不是哈雷啊？看不到它的那个 logo， 这是水星哦 ，Mustang 野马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那个是哈雷戴维森。今天这些摩友真的是好多呀，各种各样的。他们都开进来了，摩友大聚会啊！本田的 CBR， 哈雷戴维森。